Hello，大家好，我是女巫孔医师。今天我们是有预告过要讲一个关于咳嗽的议案，应该是说感冒吧，就是说我们一般人会說的感冒。那這個感冒的議案，我們會做一個分析。Hello， 大家好，我係孔醫師呂模。咁今日咧就有預告過，就係話會講一個感冒咳嗽嘅一個議案嘅。咁其實呢一個議案咧係其中一個研討會嘅學生啦。咁當然我哋開研討會嘅時候係會討論到學生自身嘅問題嘅。咁啱就係因為學生咳嗽感冒啦，咁所以我哋就特別討論佢咁嘅部分嘅。因為這個是研討會的學生，那我們研討會其實有時候會安排，就是說會討論一些這個學生自己的一些部分這樣子，所以這一次就有特別討論到他的這個部分。不過也特別說明一下，我們的研討會基本上是。不是基本上應該絕對是不看診的哈，我講得非常清楚，是絕對不看診的。為什麼不想要再收非醫師的學生？因為真的有發現很多人，他們可能有點誤會了，會覺得來這邊可能是想要找我看病這樣子。那就醫請務必去找當地的醫師，因為看病不是一次或兩次的事情，看病是需要你跟醫師在幾次的回診之中，慢慢讓醫師更了解你的部分，所以其實真的不建議來這邊抱着一個想要把自己的病或是自己小朋友的問題給解決的心態來上這個研討會，是我不建議。而且其實我們在這個研討會的教學過程裡面，都是以醫師的角度去學習會比較好。那很多人他如果非醫師來說，他常常自己的立場都還是站在一個病人的角度，所以如果你一直站在一個病人的角度，我教的東西一直是醫師的東西，你一直沒有辦法站在我的角度去看待事情的話，其實你也學不好，說真的哈。所以會希望各位真的要參加研討會的話，長期班長期研討會是以醫師為主的。那當然密集的研討會非醫師也是可以的，可能對非醫師的朋友來說，可能幫助可能還比較大一點哈。長期的話，我是覺得各位還是想清楚，長期還是以醫師的角度，然後長期去完整學習經方為主的，可以報長期班哈。因為下禮拜三就是了，所以還是跟各位講清楚哈，不要來看病，沒有看病這件事情哈。你如果抱着一個看病的心態來的話，可能說實在話，我覺得也學不好啦。好，那我們開始講這個議案的部分哈，是這樣子，這個病人呢，就是學生嘛哈，他因為感冒咳嗽，那之前就是說有時候學生他自己學習之後，他回去他會自己用藥，那當然就是說這個學生他用藥效果不好，他一開始他覺得剛開始前面我有點忘記，但是他有用過柴胡桂枝湯，那他用柴胡桂枝湯之後，咳嗽才開始有的。那我聽起來我會覺得柴胡桂枝湯好像沒有必要，但是沒關係，他的慢慢就變成咳嗽，而且他來我們討論他的時候，他咳嗽已經2個禮拜了，而且他的咳嗽是那種我們上課的時候他都一直在咳，好，所以在這個時候我們會以他的咳嗽為主症哈，這個要特別說，是因為我的學生我都會說，有很多人的帶小朋友來看，以我們的經驗，帶小朋友來看，說看發燒感冒，然後你會發現他的咳嗽可能只有一整天下來只有幾下，像這種狀況就不要以咳嗽為主症，因為你會發現你開的那個方會效果不好。所謂抓主症，還是要找他身體那麼多問題裡面最明顯的、最嚴重的、最核心的那個症狀，所以不是說他病人來說他咳嗽，然後你就往咳嗽去想，去選擇一個咳嗽的處方。很多的學生他們在還沒有學習之前，醫師啦，我說醫師，很多的醫師學生他在還沒有學習之前，他們是這樣子去用藥，他們有發現其實效果要麼不好，而且很多都是
我们有一个学生就说，以前的病人就是来几次就不来，因为没效。现在来上了之后是来几次不来了，是因为好了哈。所以你会发现以前的那个方法会有问题，其实很多都是观念的问题，就是你的观念不要被病人带着走哈。所以为什么我说研讨会可能比较适合医师哈，因为病人的话，如果你抱着一个病人的心态，你是没有办法站在医师的角度，是医师的角度就是要客观去看待这个病人的整个病情哈。所以像这个学生的话，一般以前我们看到一整天下来，他咳嗽的次数没有很多，可能只有早上或是晚上哦，就是说大部分我们看到比较轻微的咳嗽会出现在白天起来的时候。打喷嚏啊、咳嗽啊，就白天起来，晚上睡前哈，或是晚上睡前，或是傍晚的时候会咳几下。像这种状况就不要以咳嗽为主症。我们会把一个病人当以咳嗽为主症的话，那个病人他的咳嗽应该是有到一直咳，或是说咳几下之后是连续咳到停不下来哈。所以这个学生的话，为什么以咳嗽为主症？是因为他在上课2个小时，他就一直咳哈，因为他坐第一排，所以我们应该所有人都听到。好，所以像这样子的状况，你可以考虑他的咳嗽是主症哈，这是比较特别。为什么我说比较特别？因为临床上真的以咳嗽为主症的不多。应该是说很多病人来，他说他看咳嗽，但是你会发现他的咳嗽并没有办法当主症那么的严重，好，所以如果我们依照他的陈述去开药，会发现开处方常常效果不好，好，那这个学生他很明显的咳嗽，而且呢，他有说，他最近会咳到吐，咳到吐。我常会跟学生说，如果有咳到吐或是喝药吐的话，可以考虑少阳的问题，可以考虑啦，但是还是要检查哈，因为这个还蛮常见的啦，就是会吐的话，可能跟少阳是有关系的。那这个学生呢，我们再问一下仔细的实问哈，我大概讲一下好了。入睡半小时内可以，然后睡觉的就是感冒这一段时间有咳嗽这一段时间呢，是睡觉的时候会汗出，但他的睡眠品质是好的。然后那个汗出的话是夏天的时候汗比较多，冬天现在应该是比较不觉得，在这个前胸后背为主。胃口的话，半个便当到1个便当之间的量，还算可以哈。所以睡眠除了汗出比较异常以外，好像还好，胃口也还好，没有什么太大的特别。喝水量一天是800到1200。想要喝温的，喝到冰会不舒服。每一次喝的量是2到3口，会觉得口干啊。这个寒热的部分呢，他怕冷怕风怕风的部位在头跟小腿，那自己手脚也是偏凉的。他有勾说他容易被惊吓。睡得好的话就不累。大便、小便对我来说也是蛮重要的哈，可以算是比较重要的点。大便的话是1到2次，1到2天一次，量比较少，偏干硬的，然后觉得没有排干净，而且有点腹胀或是腹痛的感觉，但是那个腹胀打嗝会好，有痔疮。有出血出血应该是痔疮的出血，所以它排便其实没有很好哦。然后小便的话呢，半小时内就会有一次，所以算是平了。半小时内喝完水之后，半小时内去上算是平了。浅黄色，夜尿没有。冬天的时候觉得小便比较清长所以他如果大便有点排的不是很好啦，有点胀，可能是因为胀造成的排的不是很好。但这个胀看他胃口好像也没有，因为他没有勾吃多容易胀，好像也还好。所以如果我们真的抓主症来说，大小便比较明显，应该还是小便的部分比较明显小便的问题，因为半小时内会有一次嘛所以以他的状况的话呢，咳嗽跟小便不利，我会先放比较主要的地方。再来月经还好，它就是每个月1月6号、12月6号、11月6号，几乎每个月同一天都是6号，大概30天一个周期还可以。
之前剖腹产有漏经8到10天，但也还好啦。排卵的时候可能有点腹胀、重罪感，就这样子哈。他喝咖啡会心悸，但是他觉得平时没有心悸，可是他现在会有点胸闷。不过这个胸闷是这样子啊，不代表他有桂枝症。有桂枝症的人可能会心悸、短气、胸闷，但是你一直咳嗽的人其实就会胸闷了哈。所以这个胸闷不用把它放大，归类成某一个药症这样子哈。疼痛的话，太累的时候，头太阳穴会头痛啊，头太阳穴会头痛。剖腹产2次，其他病史，去年冬天会偶尔有点紫浆哈，有点沉浆这样子的问题。这个病人是这样子啊，他的症其实我觉得他有桂枝的症，当然其实我也觉得他有白芍的症，所以其实我会考虑柴胡桂枝汤也是可以。就是说，如果以体质来说，我可能会考虑是柴胡桂枝汤。压两肋没有不舒服，但是我们就问，因为他会咳到吐嘛。学生之前，因为他学习之后，他有自己用过药，那他用过小柴胡是没有不舒服的，但是也没好。所以如果一个药它不对，而且他是开水药哈，他自己喝水药，如果这个处方是不对的话，基本上他吃了会不舒服。所以就算他压两肋，这是几号？我看一下，1月就算他压完2肋是没有不舒服的话，代不代表他真的没有瘙痒？其实我觉得还很难说哈。我们参考他以前用过药的一些反应会是比较好的。所以这个学生来说，他以前用过小柴胡，然后用了小柴胡之后，他的反应没有变差的话，其实应该是可以的。所以我会考虑第一个他有瘙痒的问题，第二个是他的心悸，虽然他说他不觉得自己有心悸，但我看他脸有一点红，因为我是很注重望诊的啦，所以可能这个部分各位没有办法学习到，要以后有机会跟诊的话才学习得到。我会觉得他是有桂枝症哈，所以我还是会考虑桂枝，尤其他有怕风我们看他有怕风、怕冷，手是比较偏冷的，然后这个喝咖啡的时候会心悸。去年冬天是有紫浆哈，可以看成一种关节的问题，四肢疼痛的一个很轻的症，所以这个部分会考虑用到桂枝。再来是因为它有小便不利啦，明显小便不利，桂枝会常常跟茯苓在一起，所以会配成苓桂剂。那在这个时候考虑应该是说，有柴胡有苓桂剂的一个合方。那苓桂剂的话，其实处方很多嘛，有大概7、8个处方。那在这个时候怎么去筛选呢？这个我们可能研讨会才能教，因为实在太多。那以这个学生来说，因为他还是以咳嗽很明显嘛，所以这个时候应该要想到，应该还是偏于苓桂味甘汤。所以像这个学生，他服用的是这个小柴胡加苓桂味甘汤。那下一个礼拜之后呢，就是说刚好，我们每个礼拜上课嘛，所以上课的下一个礼拜，他吃了5副汤药之后，他说他第一副药喝完之后，他就好很多了他觉得什么之前都会咳到吐，现在都没有了后来一直吃到第5天的时候，其实咳嗽声一点点很轻微，大概就是我们在上课的时候，我有听到。2个小时大概咳2到3下吧，不多所以到这个时候，我们现在的学生是这样子啊，因为他们已经上了有半年的时间，所以有一些能力好的，其实真的蛮好的，所以他们自己开处方，开对，然后现在的他们的问题常常都是吃到什么时候要停，有时候吃过头了，就是说他吃的这个处方越来越好，越来越好，但毕竟。你们都不是重症的病人，像重症的病人可能要吃比较长的时间。那像学生的话，他们就会吃越来越好，越来越好，平衡点在这边正常人在这边，他们就会吃过头了，反而会不舒服所以像这个学生，我是跟他讲说，这个吃了五铁之后，其实没有怎么咳的话，其实可以留小柴胡就好了因为。光是小柴胡，它里面那个半夏小柴胡其实就可以解决一些轻微的咳嗽所以以他的咳嗽来说，我觉得可以先用小柴胡，或是说之后以他如果桂枝症跟
肚子胀还在的话，其实可以换成柴胡桂枝汤，我想也是可以的。但是就是说以这个医案来说，其实他的话，他的那个咳嗽到吐的话，这个是这一次直播想要跟各位讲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如果有咳嗽到吐这件事情是可以考虑是一个少阳的问题，所以大家在用处方的时候，可以在这个吐的症的时候再去检查一下两肋。但是当然就是说，这个学生他两肋没有压痛，可是在这个时候你要注意他的两肋没有压痛会不会在经期后。因为如果是女性经期后的话，她很可能在两肋的压通上会比较无感在经前是最明显的，月经出来之后，那个两肋会比较舒缓一点。所以他的症状可能会在那个时期比较不明显。那这个学生好像刚好也是经期，的确也是经期后哦。你看，对，刚好也是经期后，对啊，刚好月经来后，所以这个也会对啦，有一点不准了哈，但也没关系，就是说两肋压到比较软。应该可能跟他的这个月经后是有关系的哈，所以也不能说完全否定他就不是柴胡这个少阳的这个病。其实是这样子啊，我们还是要解释一下，因为临床上本来就医师会比较清楚，如果是看的医师应该会了解，就是说我们在这个临床上是不可能所有症状都完全跟学校教的很典型，或是说完全跟原文出来的是一样的，所以在临床上有很多矛盾的地方，你要自己去做一些抉择。像这个同学他两肋没有不舒服，可是他会咳到吐，那在这个点上面好像有又好像没有，你要怎么去做抉择？当然是有一些方法，比如说我刚刚说可以参考一下他以前服过的药的一些反应这个是其中一个。其实服药反应是蛮重要的那当然这个就会很细，也是研讨会才能说了。然后第二个是说也要参考他的一个状况，比如说这个病人他吃东西多不多，尤其是在腹胀的病人，如果他现在肚子胀，我可能也会考虑说，他现在他陈述说肚子胀，可是我检查他没有肚子胀的时候，要考虑他刚刚是几点吃东西的等等，因为很有可能你在检查的那个当下是有很多别的因素影响的所以不能完全否决掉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医师可能在看这个医案的时候，可能会需要再细心一点多问病人几个问题会是比较好的那这个医案算是比较特别的一个，我会以咳嗽为主症。上次讲过乌妈那个也是那他们咳嗽都好了乌妈那个比较严重一点，因为他那个很久一直好像1-2年都是这样子咳了不过他现在也说好很多了，甚也是就偶尔咳个2下这样子这些医案就是说希望各位就是说，如果你是同好的话，也可以多参考一下。我们通常比较建议是说，这个回到一个放症跟药症的部分。那放症的话是这样子这个学生有没有苓桂味甘汤的药放症？苓桂味甘汤必须出现是头胀它是有明显的上冲明显的气上逆上冲的一个感觉。他的头胀是这个学生说真的不明显，因为他也真的不是很严重。他会有明显的头胀，放症上明显头胀跟手脚冰冷。那学生手脚冰冷其实也还好，就是偏凉而已只有在刚好现在感冒咳嗽的时候才有这个状况。那他的这个头胀有没有像胀或是原文提到说苓桂味甘汤应该会有翁然如醉状，就是说这个人的脸呢很红，好像喝完酒这样子学生也没有，但是他学生是有点红这样子那为什么还是可以用这个方？其实你就把它看成它就是苓桂味甘汤一个轻症当然苓桂味甘汤这个可能需要在研讨会讲得更清楚，就是说为什么它会有一个很明显的上逆是因为五味子跟桂枝两个都是比较是可以降逆气的一个药，而且它的手脚冰冷跟它的上冲是有关系的是因为它正气完全往上带所以让这个头部会有充血的现象，头部充血正气都在上的时候，他手脚会相对冰冷，所以上逆的人就是这样子，他头部有多红多胀，
他的手就有多冰哈。所以以这个学生来说，他是一个轻症，他只有一点点红，然后还可以解释成什么？他的太阳穴会偶尔觉得痛哈。这个其实也可以看成是一种你可以说头部比较充血的一个表现，当然没有充血到原文说的那样，但是它比较充血的表现，所以也可以算是它这边就是有上冲，然后手脚就会相对比较凉哈，所以这个桂枝症它的那个手脚凉其实也是这样子来的哈，是因为上逆而造成的这个手脚凉。那这个处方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们今天就先分析到这边。哇，今天没有人问问题，因为今天真的这个题目可能医师听会比较适合一点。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下次再来讲别的吧。上次有说我们来讲那个甲亢，所以我看下次来讲一下甲亢的一些辩证好了哈。就以临床上经验上啦，就是说我们看到甲亢的病人常会出现的哪一些症状，我们可以怎么去分析等等的。那这个部分就同学再参考一下咯哈。那今天先到这边哈，拜拜。